每天一苹果，医生远离我。这句话你一定听过，但是你知道吗？如果把苹果煮一煮再吃，它的养生效果居然比生吃更强大。很多老中医都说，煮苹果是最便宜的养生药。每天吃一个煮苹果，坚持7天，你的身体可能就会发生令人惊讶的变化。今天就带大家揭秘，为什么煮苹果更养生，坚持每天吃，身体会发生哪些变化？吃煮苹果的最佳方法和注意事项。1. 为什么要把苹果煮着吃？很多人疑惑，苹果生吃不是很好吗？为什么还要煮？其实答案很简单。1. 煮熟后更容易消化。苹果里的果胶和膳食纤维经过加热后变得更温和，特别适合脾胃虚弱、老人和小孩。2. 养胃护肠效果更强。煮苹果后的果胶变得更加柔软，能在肠道里形成保护膜，减少刺激，尤其适合便秘、腹泻人群。3. 中医角度生苹果性凉，煮熟后变温性，更适合脾胃虚寒的人，尤其秋冬季节。所以煮苹果等于更适合养生、更温和、更全面的营养吸收。2. 每天吃煮苹果，坚持7天，身体会发生什么变化？第1-2天，排便改善。煮苹果中的果胶能刺激肠道蠕动，改善便秘，尤其老人、小孩效果明显。如果你大便干结，坚持2天就能感觉轻松很多。第3-4天，胃舒服了，肠道更顺畅。煮苹果变温和后，对胃的刺激小，能缓解胃酸、胃胀等不适。腹泻人群吃煮苹果还能起到收敛作用。生吃苹果容易腹胀的人，改吃煮苹果后会觉得轻松。第5天，血糖血脂更平稳。苹果含有丰富的果胶和多酚，能延缓糖分吸收，降低胆固醇。煮苹果依旧保留了这些营养，对3高人群有帮助。血糖不稳、血脂高的人坚持吃更受益。第6天，皮肤变好，炎症减少。苹果中的抗氧化物质能减少自由基损伤，煮过之后营养依旧存在，吸收率更高。很多人发现皮肤慢慢细腻了，痘痘减少。第7天，身体轻盈，更有精神。连续吃7天，肠道清爽了，排便顺畅了，睡眠也变好了，整个人会感觉轻盈，精神状态提升。3. 煮苹果的主要好处1. 润肠通便。果胶加纤维素等于天然肠道清道夫。2. 止泻。煮苹果中的果胶能吸附毒素，减少肠道水分，缓解腹泻。3. 降血脂，护血管。果胶能带走多余胆固醇，预防动脉硬化。4. 降血糖。苹果的糖分释放慢，不会让血糖突然飙升。5. 抗氧化，延缓衰老。苹果多酚加黄酮类物质，能保护细胞。6. 养胃护脾，煮后温性，特别适合脾胃虚弱的人。4. 怎么煮苹果效果最好？推荐做法： 1. 苹果洗净，带皮切块。2. 加适量清水，小火煮10分钟。3. 可加入几片姜，健脾暖胃，或加少许冰糖调味。最佳食用时间：早餐或下午。5. 哪些人特别适合吃煮苹果？老人、孩子、消化系统弱的人，长期便秘、腹泻交替的人，胃酸过多、容易胃痛的人，高血脂、高血糖、3高人群，经常熬夜、皮肤暗沉的人。6. 吃煮苹果的注意事项，千万别犯这些错误。1. 不要空腹大量吃，苹果含有果酸，容易刺激胃酸。2. 糖尿病人要控制量，每天半个到1个即可。3. 不要加太多糖，否则会抵消健康效果。4. 每天1个左右最合适，过量容易引起腹胀。7. 长期坚持会有什么更大变化？1个月后，肠道菌群改善，大便更规律。3个月后，血脂下降，血压趋于平稳。半年后，皮肤变得细腻，人显得年轻。1年后，肠胃功能增强，免疫力提高。简单一个小小的煮苹果，长期坚持，效果堪比养生良方。你要知道，便秘不只是小问题，而是肠道在报警。夜尿、失眠、胃胀，其实都和肠胃功能下降有关。如果不调理，长期下去可能发展为慢性病，甚至肠癌。一个小小的煮苹果，能帮你润肠通便，能帮你养胃护脾，能帮你预防3高，还能让你年轻健康。每天1个煮苹果，可能就是你最简单的长寿秘诀。关注我，带你揭秘更多食物里的养生真相，别等身体出了大问题才想起来调理。